台南这座小巷创校满两千里了，去年更加得到了天下杂志所选出来的精优学校。最近要在南部地区来举办个另外招生说明会，将学校的理念甲宗旨传达给家长，来了解台南这座小巷是如何用心来教导学生人品教育。按照家去。吹陶笛比秋意，甚至是地多甲花多，这拢是台南自制小学学习课程。品格教育对细汉开始，不但是得到天下杂志选作教学品质上好的学校，也得到当地家长的认同。是一个很注重人文的学校，那就是我们希望他在这边学到一般小孩学不到的东西。自己的感觉是，孩子真的是要从小要往下扎根在品德的教育上面。哥哥哥都读慈济，所以我也来读慈济，然后我觉得慈济国小的美术方面很好，所以我才来读慈济。注重人文，也重视囡仔学习，师生关系真好。在招生进程也举办说明会，帮助家长更加了解自己小学。告诉家长就是说，其实学业也很重要，但是品德教育、做人做事的道理，还有跟人际互动的关系，还有品德教育其实是更重要。教育是百年大计，自制小学启发儿童的感恩心，五育并重的学习，在爱环境之下成长。台新闻蔡友亮、潘宇珍台南报道。